方反向攻击打得很深远，还在飞，还在飞，用一手推到墙前，298，298轰，而且是一发逆转的三分炮。哇，这个球不简单啊！外角的速球，自身这个除了击中球星以外，整个动作的延伸性做得非常的好哦。林志胜的300轰来到 M2， 看来今年大家会很期待三分会落在哪一场了。哇，林志胜反向攻击在天母扛了一发三分炮，今年第9轰出炉，而且龙队一口气是逆转了4-3。大师兄林志胜，他的每一轰都是中华职棒的新纪录啊！哇，八月份大师兄状况真的是好啊！哇，看他整个挥击哦，其实这个球真的是投在外角，那他只击中以外，你看刚才我们在讨论的这前攻后箭哦，对，他也是长标准的长打型打者，吉利吉刀拉到左半边，不过这个球距离就不够，遭到了左外野手朱玉贤的接杀，变成两出局。你看到这个球其实在外角哦，那整个延伸做得很好哦，重心的配置哦，挥棒的速度都搭配得相当好。今年林志胜在天母这是第3轰啊，那有2发是采取反向的攻击，这点也是不容易、那今天的目前的风势也比较符合我先前问过林志胜在天母开轰的要件之一，就是